本月底7月29号到30号，我们内政部有地震业务的考核，会到我们这边来考核。以上报告。那有关于公共安全汇报的部分，公共安全汇报，就是我们只有劳动福利机构一家嘛，本机共查核的一家符合标准。那社福机构同仁呢，均依时每半年一次的消防演练，最近一次呢是以103年4月12号执行办理员工智慧消防编组教育训练，并以8月份办理天然灾害的演练。所以，另外，我们也5月份唯有林立建筑物公共安全检查有限公司办理建筑物防火避难的设施与设备安全检查的结果都是合格的那劳工安全卫生管理部分，103年的3年度，配合行政院、劳动部北区劳检所及本府公务局，针对辖内营造业者办理营造业的劳动条件及劳工安全检查。下半年度我们补助连江县的工会办理大概4台光博营造业及土地工地的意外事故的活动。以上报告，谢谢。请财政局报告。现场副县长，各位股东们大家好。财政局报告，第一个就是立志只裁事项。第一点就是有关团体国宅的土地问题。那因为要引用这个《离岛建设条例》第9条的管地营运的政策，那我们要视这个桃园执行完毕以后，才能确认这个土地全属跟县政府的时候，我们在后期再办规划事。那有关的公益球场的扩场，刚才那个董事长已经报告过了。这些内容的部分，第一个就是闲置营区要就这个会诊相关资料多按举报的。那我们目前已经在谈一个相关单位提供相关的这个资料以后，我们在会诊以后，立案再做专案举报。第二个有关这个具体的工作重点，第一点就是103年到1到6月份的税率执行状况中，我们税率执行数是9亿3718万元，达到预算执行率32%。那第二个就是有关手边104年的税率概算，这一部分请各单位能够提供明年度的一些税率的资料给我们。那我们本局以利我们本局来办这个的事情。另外一个就是接收到 BOD 案，这个我们先期规划可能在预定在7月底能够完成，是审查完成以后，那我们就开始办第一个招商的事。以上报告，谢谢。请教育局报告。教育局报告，历次采知事项。6月份我们已经办理校长遴选工作已经完成了，预定8月1号进行布达。继续内网部分，建衡国中小的工程预定在7月中旬可以进行大楼拆除。那目前建筑线已经完成指定，正进行安置，就是教师宿舍的安置及拆除执照的申请。那预计103年7月开工，104年10月可以竣工。那个其他的学校的工程，接受国中小的幼稚园工程第1期的预定在7月底可以报业，第1次报业。那第二期的工程预定是在8月征求服务建议书，然后12月份可以完成这个工程第2期的。中正国中小的综合大楼新建工程，7月中旬报业，已经竣工了，可以报业。中山国中行政大楼拆除工程也是7月中旬可以竣工报业。东引国中小行一楼的工程9月底可以报业。那以上的工程的执行成效都会列入我们在桃园举办的马祖亮起来县政成果展的内容。本年度重大工作事项，既有国民中小学引进外籍英语教师计划等44项，以下44项也将在近期内陆续完成。书面资料请参阅。7到9月份已核定的项目，既有16项，书面资料请参阅。在这边特别在县运及离岛运部分，我们各位做一个报告。那目前我们已经召开3次正式的筹备会议，
并在6月初与各组单独召开1次以上的细部协调会。目前各组均积极展开分工，并多已完成预算签证及上网采购作业。在这边要特别感谢各组的配合。第四，公共安全汇报部分，本局于5月12到6月30日两次召集相关单位办理2次的盐山学生水域安全的会议，请各单位加强巡查和开放海域救生设备标示，增加水域安全宣导能见度及强化民众与相关人员的游泳与救生技术训练。本年7月2日、3日2天也完成举光北竿、南竿地区危险水域联合会勘，确保学生暑期戏水安全。那会勘的结果今天会在马报刊登。第二点，请谈阅以上报告，谢谢。请建设局报告。建设局报告，因此只台是4项基金列管的有4项。第一项就是线路人车挂零的部分，我们在6月份已经针对这个电动机车的部分，来办理试乘。那我们预定今年购置2辆的电动机车跟租用1辆的汽车，我们会在这个月部分把这一项完成。那第二项就是有关富余计划的部分，我们在上个月已经会和海巡第10大队已经办理1次扩大海空的1次这个稽查的工作。那我们也调整预算，今年持续跟明年持续预算这个来配合来处理。第3项是这个运动会周边的这个配合离岛运动会周边美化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我们已经订购了3万5千株的这个花苗哈，那正在培育之中。那也进行这个运动场周边的榕树的修剪。那这一次我们也会配合离岛运动会进行这个山海线整个的行道树的修剪跟疏伐的相关的工作。那对于这个重大工作的部分，内容部分书面请参照，针对比较重要的几项提出来。第一项就是接受蔬菜公园的改造计划，那这个部分芭蕉树的部分我们已经移除哈。那现在因为受到农民那个果苗的这个栽种要到9月、10月才完成，所以我们目前可能是正进行环境的周边环境跟这些杂草相关的这个处理。那后续会针对整个种植跟整个示范区整个区内的相关的整体的规划，来争取相关的预算来配合来作业。那第2项就是马祖珍稀药用植物的这个萃取跟推广的工作。那这个部分已经有一家就是台北医学院来做投标，我们预定明天来办理评选的工作，希望后续针对地区比较具有药用跟实质的功能的这方面的植物能够萃取，希望含量高对于未来的农业的提升有所帮助。那第3项针对马祖活海鲜的蓄养跟推广计划。那这个计划我们预算已经过了，那我们预定在这个月底前来办理招标。那希望将水试所跟清水鱼池能纳入蓄养，后续各餐厅活鱼干的部分能够继续在今年之内能够做一个推广。那第4项就是乔治码头的争取跟执行的计划。那这个计划已经在3号的时候在渔业所开过会。那我们希望在这个月我们签合来办理奥类渔港的公告。那另外整体的经费的规划的经费的部分大概260万，我们争取渔业署这边73的比例的配合的补助。那在补助款还没有进来以前，我们先用今年的渔港计划先完成先期的作业。那第5项是就是国际观光度假区的专案执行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昨天第2次开标也流标，那我可能这边会诊交通局跟公务局那希望还有观光局希望除了计划合约的项目以外，跟世纪机场的评估以外，其他多余有利的项目可能先行删除以后再进行下一次的公告。那最后一项是争取明年度的那个100名年数的这个地产基金的经费那今年我们报出的计划是1500万，主要以创新特色的伴手礼升级为主。预定这个案子预定在7月18号
会办理审查的作业。那时候再请现场人员来协助啊，希望今年能争取计划，把地区的相关的伴手礼的部分能够做创新特色，能够做升级的作业，做以上的报告。谢谢。请公安局报告。公安局报告，历次指牌是这样的。第一个是编列预算时，年度施政计划也要列出。这个部分我们概算的时候已经把施政计划部分也纳入考虑。第二个是田后宫厕所可以给他请外墙来改善目前状况，请公安局公务局检讨经费来施作。这个部分呢，厕所部分这个拉门部分，我们厂商已经在施作，大概下个礼拜会完工。那 L 墙部分，我们厂商也在设计跟估价当中。那因为厂商目前在台湾出差，回来的时候，我们大概下个礼拜就会把案子签上来。继续列管部分是，请表参议督导公安局主干邀集相关单位至4项辅导勘察路灯、公用厕所、蓝眼泪观赏景点安全性，在8月底做出全面检视，检讨经费修缮或纳入明年度预算。这个部分我们在7月1号已经邀请建设局、公务局、环保乡公所以及保管处等单位召开研讨会。我们大概这个礼拜跟下个礼拜会到各乡来做会勘部分。本年度重大工作部分，前面6项参阅。第7年，整个带弹整建工程部分，这个案子目前已经在进行验收的阶段。第二个是夏季夜间观光主题活动行销案，这个部分我们地区体验型的厂家部分，我们上个礼拜也经过评选，那目前厂商正在办理规划当中。厦门旅展部分目前已经正在办理招标前置的作业。103年下半年度的旅宿业联合稽查工作，目前我们在持续进行当中。马祖淡季观光行销的专案，这个厂商也已经在这个案子已经交出去，那厂商也已经在做实施的准备工作。103年7到9月份已经核定的活动，请参阅。另外公共安全汇报部分，那我们目前马祖地区的旅馆民宿业有99家，合法的旅馆有2家，合法的民宿有59家，未合法部分的旅宿业38家。那我们截至6月底，6月30号为止，我们办理本县的旅馆民宿联合的稽查。南竿乡有查了39家，北竿27家，莒光乡11家，东引乡22家。那我们这个已经也将这个稽查的一些缺失部分，那已经通知民宿业者来做改善，通知书也已经发出。那我们下半年将会针对这个缺失改善部分来进行复查。谢谢大家。请交通局、公务局报告。县长、副县长、各位主管，大家早。交通局报告。有关交通局第一次这才是4项资金情形啊。那第1项的部分，台马之星下水这部分已经完成了，清楚的结案。第2个部分是有关编列预算的这部分，我们遵时办理清楚的结案。继续列管的部分，第1项有关东引交通船这个检讨政策奖励方向，吸引这个业主投资这个部分呢，我们原则是已经争取这个离岛建设基金104年的提案这提案到时我们会持续进行。第2个部分有关东引直升机场这个部分，我们在6月22号的时候已经请专家学者一直到这个东引会勘。这个部分规划设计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上网，希望今年年底到明年104年初就可以完成。第3项有关东西局的这个工程用地的部分，目前已经进入这个官司阶段。那这个程序完成之后，应该就可以拿回来。
第4项有关新岛际交通团东海明珠下水这部分呢，因为东海明珠这个部分受到海军的船厂受到海军的这个沱江舰的影响所以造成我们的船也跟着这个有延后的情况那这个部分我们希望它能够尽快的能够加紧进度。那下水的时间原则上目前是确定会要延到8月底以后那这个部分我们正在密切的一个观察。第5个部分就是东引交通船这个部分请准并到第1项这个共同来这个合并。第5项有关白沙码头交通动线这部分，在3月的时候我们已经是个请港务处反映权责就这个部分这个进行规划。第7个有关新岛际交通船下水典礼这部分，请并到请准并到第4案。第8项这个台马之星跟东海明珠的交船典礼妥善规划，这个也是一样并到第4案。第9项有关事业这个东海明珠交船之后的这个开船岛际之间的宣传，我想我们会遵守办理继续列管。第2个有关本年度重大工作事项。第1个有关这个构建新台马人计划这个部分，目前的进度是62.8%。那6月17号现场亲自到船长督导。那7月2号中央这个航改局督导小组也到这个现场督导。那原则上最近是要办理的几个事项，主要是第2次的追加作业，目前已经在进行当中那正式核定以后，我们会持续来办理。接下来就是构建新岛际交通船这个部分呢，5月底实际进度是58.96，那这个部分跟预定进度67.0这个部分是有延宕，刚已经报告过。那接下来就是南北竿机场改善评估计划这个部分，刚刚这个建设局主办那已经报告过，这第2次已经流标那直升机场这部分直升机的采购案。那今年预定是在7月，我们就要准备这个上网公告招标那今年这个部分可能也会面临这个冲击，那我们会希望及早的来应验。另外就是海陆的督导，那刚刚这个今天港务处跟联江海运公司都已经做了报告。那有关道岸工作这部分，标志标线工程已经发包，那最近就会把这个标志标线这个在8月16号以前可以划定那另外宣传计划部分呢，我们准备最近就会上网。那有关公共运输这个部分公车处政商处已经报告过了。那有关7月到9月这段核定的活动目前是还没有核定我们先把它记录在地方。就是东海明珠下水预定是在8月底9月初的时候，那等确定的时间我们再签订。那有关公共安全部分呢，我们对船只这个部分呢，最近航管局几趟过来都对这个船只都有一定的这个安全检查的部分这个部分港务处跟航管局之间都能够确实来执行昨天这个台马人因为这个引擎的冷却水出状况漏水的情况非常严重，那所以昨天船长做了决定，这个还是不载客那昨天晚上港务处跟我报告，就是昨天11点多已经到了基隆那目前正在勘修当中以上就是交通局的报告。接下来就是公务局的部分历次只才4项执行情形第1项那这个部分刚刚公安局已经报过，这个厕所是公安局所属那公安局的经费也自己这个设计跟经费都由公安局自行来处理。那县长在上一次也才是将来的公厕，希望都回归到各管用单位那公安局目前管理的8个厕所，那将依据这个会议记录我们都回归到各这个管理单位。那将来如果需要做工程的部分，那我想超过100万以上一定金额会是怎么样？由公务局来协助办理，我想这个部分公务局这边没有问题第2个部分就是预算的这部分准时办理。那接下来就是继续列管部分。第1个有关就是东莒码头这个掌握这个上完的时间那东莒码头这个部分交通部
6月20号这个给的这个修正意见之后，我们已经完成修正，7月5号已经报出去了啊。那这个部分依据这个审议要点台北港是有个案的案例，就说3亿多左右由自审。那这个部分我们现在还在跟这个交通部航港局这边在联系，希望能够争取自审啊。那如果不能自审的话，也希望工程委员会那边呢，这个能够加快速度来审查啊。那航港局这边就是7月11号会回收各单位的这样的一个意见哈。那原则上这个航港局处理完之后就会报到工程委员会啊。那工程委员会这个审查时间应该也是有一定的时间哈。这个部分我们会加紧跟工程委员会这边这个加强联系。第二项这个部分有关福澳码头这个防波堤工程，大概今年7月底可以完工啊。那这个部分我们会完工之后，我们进入这个验收阶段。第3个有关蓝眼泪推动有关灯这个部分，我想这个工作需要持续性的来进行啊。目前这个清水公园这边有人觉得这个太暗了，那我们答复就是说因为这个蓝眼泪的关系所以我们这个灯的照明度我们会渐渐的适当的这个来处理啊。第3项这个有关港区建设这个尽快发包啊。那这个昨天跟这个马管处就港运营搬迁这个部分已经做成这个决议，就是说第一个就确定这个要搬到9号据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有关它的这个机具作业车辆大概是总的是20部那这个部分也移到这个左边的一个平台，那不放在我们这个码头面那因为这个码头面对我们来讲是很珍贵的这个场所原则上我们希望军方全部移到9号据点左右。那设计的部分依照这个现场指示，就依照楼地板的面积一共是827平用这样的方式来设计。那昨天这个他们也马防部特别提出来，希望在屋顶上有1.5的这个炮台，那这个会影响到结构。那我们也希望也请厂商照这个马防部的这个需求来设计。那这个部分大概会增加一些结构的这个强度那原则上还是希望在4500万这个额度之内希望能够发包。那是采取这个先建后拆的方式来处理。第二个是东引南藏桥码头这部分，我们已经在东引6月底已经做这个东引乡的这个简报。那这个部分我想我们还会持续的来进行。那接下来就是重大工作事项的这个报告。有关港部的这个各码头区扩建的改善计划，这里边1、2、3、4这个事项就前面已经报告过了接下来就第5项的部分，有关白沙码头这个部分6月17号的时候，我们县长亲自也到了这个工厂去了解这个到底这个做趸船的一个情况。那趸船的部分目前正在进行当中，那升降桥已经完成在那个冈山那么打桩机具前天已经进来了那他们这个另外就是空压机，因为比较大台，所以他们空压机是用另外货船进来这个部分我们也在进行当中。那当然还有一些零星的渔民有意见那这个程序其实我们都在做施工这个说明会的时候都有邀请渔会跟这个渔会理事长以及议员都有到场知道。那我们都照这个渔民所提出来需求做一些这个变更设计。那有关渔民这部分，我们还会在施工过程里面尽量来辅导。第6个有关这个北竿蒙澳跟南竿花港的 BOT 这个部分那6月25号已经做了简报，那我们持续会进行，希望能够在12月底前能够有这个招商的一个动作第7个有关中座码头改善的部分已经开工那第8个是福澳港的扩建工程。
这个是行政旅运大楼这部分啊，实际进度是43.63%哈。目前可以看到这个主体的一个房子已经成型了啊。那接下来就是生活圈道路系统的这个设计。那今年103年这部分呢，由技政前往开会啊，那这部分还没有核定。那核定之后，我想我们会及早的来进行这个道路生活圈的一个改善。另外接下来就是道路人本环境建设计划啊。那有关云台商与金沙到马祖村这个障碍人行道的这个工程已经这个发包。那上个礼拜技政已经跟相关的议员就这条道路特别再去看了一下，有一些小幅度的修正，有一些就是希望能够在这个道路上在一定的距离之内有一些座椅这个部分也特别做了一些确认。那另外就是有关北竿的潭崎国小这个步道，这个预定是已经是6月27号已经上网招标东引灯塔这个部分也是一样是在6月27号准备开工的那南北竿块大桥这部分是并到这个建设局这个国际度假村办理。有关离岛地区供水改善计划这个部分是我们是由水厂这边来协助办理那雨水这个储留设施这个部分有关宣传的部分已经这个发包那目前进入设计阶段。那有关补助这部分呢，我们也做了一些检讨。那看看是就哪一个单位来进行，我想这个是比较能够把这个预算能够执行，因为去年度的补助计划也都还没有执行，希望2年的计划能够看今年能够把它找1-2个单位把它这个处理掉。那将来的这个离岛建设基金这个计划呢，我们希望将来能够就说全额的来补助因为如果是机关的话，叫机关再付50%，这个机关去找那个另外50%的经费似乎也是有困难。那看是不是将来可以找到需要的这样的一个2元供水的方式我们就是看争取能不能用全额的方式来处理，这样执行预算会比较快，而不会被耽误。那蓄水建造物的更新及改善工程这个部分大部分都由水厂来处理，那自来水厂已经做了报告。那污水下水道建设计划这个部分原则上已经23标了那大致上的工程已经完成，接下来后续就是持续这个做污水处理厂跟下水道这个管理的部分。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就这个部分会在交接之后会特别来加强这个管理的部分另外就是复兴村这个海堤计划，目前实际上进度是60.67%。那主要后段就是这个由大陆运沙的部分，我想这个部分大陆部分口头上已经解决，那目前持续在运沙那沙的堆积这部分因为面临一些困难就是把前面这个沙这个摊到后面这个部分他们稍微速度是比较慢所以现在大致上还是用车辆直接运到后段去那个堆沙。那这个工程持续在进行当中那另外就是有关市乡辅导都市计划的重置计划，那这个部分预定是在这个7月上网，这个稍微有一些元旦因为前面的这个计划还没有完成，可能这个要等到前面计划验收完成以后，那再继续上网，这个可能要到8月那另外就是都市计划专的测定这个部分正在进行当中那7到9月份原则上我们公务局上没有核定的活动那另外就是我们接到立农这边就是预定8月18号的下午这个立农就是56人做的机型退役，他们在下午会办一个活动。那这个部分我已经跟这个现场是已经登录那另外就是立农希望说这56人这个离开马祖的时候，能够请公关局或是文化局相关单位能够赠送一些礼品这个部分我已经跟秘书长报告过了。看到时候我会横向跟这个其他单位联系。接下来第4项有关公共安全的部分
公共建筑物公共安全这部分，检查申报的一共是5件，那合格4件，要改善的部分是1件，那这个部分是举办在这个老人活动中心。那升降机的检查申报一共是10件，合格10件。那观光局民宿联合稽查这部分，这个公安局已经报告，也不在这里赘述。以上这个公务局报告，谢谢。请环保局报告。县长、副县长、秘书长、各位主管官大家早。环保局报告，在第一项历次只才是4项部分，第一项这个油电车的部分哈，目前呢昨天已经到达马祖的，我们正办理验收的工作，这项的请准结案。另外，在编列104年度预算的时候呢，要检视县内重点沙滩哈，来检讨以委外方式来办理这个部分呢，我们已经纳入这个104年度预算新兴计划中签合来办理，这个继续列管。那第3项编列预算10年度施政计划也要列出的部分哈，我们正式来办理。第2项本年度的重大工作事项的部分啊，这个书面的资料呢，请参考。另外呢，有9点的补充报告。那第1点，环保署在推动104年的建构04家园这个计划呢，我们通过了第1阶段的这个筛选。第2阶段呢，现刊的部分呢，在7月16号呢，我们在南岗乡来举行，目前在准备这个相关的工作。第二项，基隆市的天外天文化场这个监督委员会跟基隆市环保局的同仁，在6月底来进行马祖垃圾转运的一个现刊的一个工作。那这个关系到我们垃圾运台的是否顺遂的一个重要的工作哈。那第3项，配合环保署 EcoLife 的滤网的推广活动哈，我们在6月30号办理相关的这个教育训练的会议。那第4项，关于这个环教法规定这个环境教育授课的时数的部分，希望因为规定是每年呢都要有4个小时的授课的时数，那请各位在座的长官跟机关的学校的首长能够通知各位同仁呢，希望在年度内能够达成这样子的一个目标。那第5项，在须举发电厂7月5日排放废油这个事件呢，我们第一时间就派同仁呢下去稽查。那目前初步了解呢是发电厂在机器在抽油的时候呢溢出来，然后附近有水沟呢就跟着水沟呢排到海边去。那天因为吹南风，所以乡亲呢就闻到油的味道哈，所以才反映的。那我们初步勘查的结果呢，目前须举发电厂也做了初步的处置。那目前海边跟那个水沟呢都没有发现油的踪迹哈，那味道也没有了。那对于后续呢，我们会加强他们的管理哈，希望要求加强管理。另外依照环保相关的法规呢来做一些处置。那第6项，在复兴村海标垃圾的拦截所的部分呢，我们目前在进行规划中。第7项，我们7月份哈要期待这个移动式的机车定检的一个设备呢，前往北港跟东引莒光哈进行机车排气的定检的服务啊，这个希望能够减少空气的污染。那第8项，我们在7月5号到8号呢，在南北港呢办理3场次的低碳生活社区节能的辅导，以及3场次的低碳旅宿的一个宣导的活动。那第9项，我们预定在9月22日呢办理4届无车日的活动。第3大项，公共安全卫生的部分哈，因为我们现在持续已经进入登革热的流行的季节，那我们在这个各乡的环境实地的考核的考评中呢，也加强宣导这个环境整洁的卫生的工作。那并请各乡公所呢能够启动这个喷药的一个作业。那在此也请各位主管能够注意一下哈，这个机关周边的这个环境呢，尤其要将检视呢积水的容器把它清理干净，避免滋生的蚊蝇，共同来防治登革热疫情的发生。以上。请企划室报告。县长、副县长、各单位代表，大家好。企划室报告在第60页哈。那个有关于立志只才是4项部分。那口头补充2点啊，第1点就是有关于行事历部分。那这个行事历目的是为了集中各单位的资源哈，可以把重点工作办好，或者是避免哈各单位的时间冲突了。那我们已经依照指示哈，把行事历重新做过修正，那也发文发出去。那除了县政府相关单位之外，我们也希望乡公所也可以配合。那
目前那个我们的县政府的网站上面有一个行事历的一个网页哈，那其中9月份是登录的比较完整的。那各单位希望说，就在7到12月这部分，如果还没有登录的哈，那希望说把它登录进去。其次是第4点，就是有关于减少纸本的使用啊。那目前这一次会议啊，本来是要印50份的纸本啊，那这次大概我们只印了大概不到10份，估计可以节省1500张的纸。那就是我们用投影的，然后也谢谢有的同仁有带平板电脑或者那个桌上型电脑，那或者是只印出自己单位所需要的纸本，这个可以减少纸张的使用量。另外就是在线上签合部分呢，我们已经各局是已经达到70%了。那希望说能够这个线上签合的这个比率能够再提升呢，进一步减少纸张的使用，以呼应这个低碳生活及环保的要求。其次，有关于重大工作部分口头补充4点在61页。那第4期就是104到107的离岛中建部分我们在6月24号已经在国发会开完会议了。那也通知各单位，请大家在7月10号之前，把这个修正资料送到我们企划室来会诊，那再提报给行政院的指导委员会来做最后的核定，以利于明年就可以及时的来推动。第二部分就是有关于离岛区域合作的平台那其中就是副首长的会议我们定在8月11号举行，那首长会议定在9月20号举行。那我们企划室会会诊相关的议案，来做充分讨论，定案之后来提出来3县市的共识。那最后希望说，我们对我们离岛的建设离岛的进步，能够共同的协力，跟中央对中央发出声音我们的需求，希望能够顺利的通过来促进离岛的发展。其次是第5点是施政成果专辑，就是也谢谢各单位的合作那我们施政成果专辑已经最后的已经校稿完毕了，那目前已经发行给我们承办印刷及剪辑的单位那会先做一个样本出来，那再经过最后的核稿校稿之后，那就可以印刷。那最后一点是有关于县政成果展，那重点是8月13号的马祖心情故事在桃园，那9月26号的亮岛人论坛记者会及展览会，在